哦，哎，这声光效果。那是我啥事？我们今天要干呢？全新的魂线商品来了。哎，有啊！那我们先把它打开好了，不把它打开，可能大家也看不懂日语。哦，还有宣纸啊！哎，它这个外盒比我想的好看很多哎。这就是我们的斩击升华器。本身属于魂线商品，所以它的外观也是非常的魂线的。我很喜欢魂线的东西，虽然没有像我们人书这么猛啊，就是连外观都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。但是我个人觉得这外观还是不错看。这个就是我们斩击升华器的一个正面，假面骑士迅，然后是我们的燃烧猎准形态，然后在那边加一个那个斩击升华器的一个样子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有没有？这边还有把它名称也写上去，算是日语。它整个包使用红加黑，我觉得配色效果是蛮好看。有没有？这边它是做一个详细的一个说明。这边还有一个我们的一个假面骑士迅。还不错看，背后的话就是它的一个大人再加一个 logo， 我觉得它的背部比它的正面好看啊。我觉得把这放在正面，然后当成摆设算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就来稍微打开一下里面，比我想象中好看很多哎，我个人觉得还蛮好看的。它的红色还使用2种不一样的红色，我觉得非常优。啊，总有点小把，哦，还不错，装个电池。好，我装好了。我刚刚还稍微偷玩了一下，我个人觉得呢还不错。它明明就是魂系商品，就完全没有搭载任何元音包，真的是有点扯啦。我觉得官方感觉已经有点像是在把魂线当成一般通路在贩售了，所以虽然有点小不满意，但是呢。好，是真的太扯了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觉得它整个做工质感，我觉得还是满意的。稍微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斩击驱动器一个本体，其实算是蛮短的，我个人觉得，因为我们成年人拿的话，我个人觉得比较像是一把匕首的一个感觉。虽然在剧中可能也差不多啦，那配色我是非常喜欢的。我觉得他们直接采用黑红配，算是让我蛮惊讶的。我以为它会配一个比较淡色系，压迫感算是非常强烈的，然后再配上这个银色的一个涂装，插城市升华之后，它的 logo 就印在这边，算是还不错的一个设计。红色部分就厉害，它这边基本升华是采用一个亮红色做一个设计，它的透明版面其实是用一点偏橘色。那种红色，那它这个透明版是有点橘的，所以我觉得它蛮厉害，在同一个红色上采用了2种颜色做一个设计。虽然这个分色黑、银、红3个颜色嘛，整体也看起来感觉不会这么玩具。因为我当初觉得，如果他们这个全红色，我觉得他们不做金属色的话，可能玩具感会非常重。但是我觉得它整体的设计的比例啊，然后加上它的涂装，我觉得都是 OK 的。握起来好帅。好，我们来稍微开机一下。哇，这么亮哎，哦，好亮，它是用这种橘光哎，然后呢？单音效而已，比较可惜一点。对呀，不得不说，它这亮光真是设计非常的优秀啊，哦，非常好看。讲完这个之后呢，我知道大家最关心的那个好不好？燃烧猎准，这我刚才第一次压的时候，我直接吓到。哎呦，够大声哎！它那个的那声音直接吓到我。当初看剧中觉得还好，但是实际拿到它的声音真是蛮惊人的。第二下。哦，它这个还不错。2个音效没有任何语音包，我觉得它设计跟一般最不同点，它采用一个全部红的透明，大家会发现，基本上你看它整个时候是非常漂亮，又加上它是透明嘛，然后内部又有做一些小的结构，配合它那种透光感，然后看起来整个感觉算是非常好，而且燃烧的感觉发挥的淋漓尽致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打开。很特别，它骨架这边还故意藏一个红色作为设计，类似那种浴火重生的概念。哦，这成效真的是还不错，整体看起来感觉是非常优的。我们现在就马上进去了，很是。再补充一个点，我刚才忘记讲了，它这其实设计很厉害，这边透明红，然后这边再使用一个类似那种偏粉色的一种红色喷漆，灼烧感是非常好的。哎，这声光效果，哎也太猛了吧！我要老实讲一个点啊，当初呢一整只红色的，哈，太没诚意了吧？哎，玩起来真香啊！因为我觉得这种射击啊或斩击升华器，他们这最棒点是他们可以露出这个内部骨架结构之外，它这边还有 logo 会发亮，然后加上它整个是全部红色，然后要使用个橘灯做个配色，所以整体的那种燃烧感，哇，哎，真的非常优。我再近一点给大家看。
哦，这个 logo 也太帅了吧！超爱 logo 这种东西，我觉得 logo 真的是假面骑士的灵魂。然后他们这次把那 logo 弄上去，我超满意。虽然我觉得它的定价真的有点贵，它的定价是真的蛮高的，但是呢，我不得不说它的配乐啊，真的只用红色把火焰重生感觉发挥的淋漓尽致啊！它的带金真的是非常棒。再听一次。它那个配乐真是非常非常好啊，蛮带感的，听起来跟以往出过的感觉，我觉得它差蛮多的，算是比较独立一些。有没有？这边双亮灯就是这种射击或展上去的特色。整体我觉得这一支的 CP 值高吗？算是蛮低的啊，但是它的配乐啊，还有它整个只用红色这种单配的这个设计，我觉得是蛮优的，玩起来感觉是不错的。然后我们来听它的必杀技，因为它必杀技一样是有2个，我们现在测是飞踢。哦，这个好帅！这一招的话，使用最经典的地方应该就是跟千奇在火场护梯那边。哦，那个真的好帅啊！我的天哪，好香爆啊！这要素到底要不要出来啊？这要素再不出来啊，真的就要变吹龙形态了。不会因为你拔除之后，它的闪击音效发生改变，所以我觉得算是蛮可惜的一个点啊。它的这个基座是采用9红色的一个设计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代表说它这整个是采用3种红色来进行一个设计。必杀技部分我觉得都差不多啦，就是假面骑士那个位，这是我个人意见啊。我是觉得假面骑士可以在必杀技上面再修正一些音效，应该会更好玩一些。好，我们把它装上去。它装上去这个亮灯还蛮顺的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再进一个比较好不好？毕竟是2个进化体系啊，我们来稍微听一下音效啊。我发现它完全是有改的，所以我觉得它诚意很足。虽然非常相似啊，但是它在里面加入火焰的元素，所以我个人觉得比较下还是真的非常有诚意。来，那我们就用这来进行一个变身。感觉就是弱了一点，感觉少了火焰声，配合这个，虽然外观上看起来是没有差很多，但是我觉得就是觉得可惜一点。其他一个最厉害一点就是说，因为多亏它是火焰色嘛，所以呢，它这个内部结构还有这全部都变火焰，有没有？我们这样子看的话，其实基本上是很明显可以看到一些火焰部分存在。我们再来测一下必杀技，因为那必杀技的带金其实是从这个卡带里面出来的，所以它的声音化是旧版的音效。这个感觉搭起来就是没有原本这么的煞气，你懂吗？我们今天也是稍微把这个斩击玩的蛮透彻的，唯一最大的缺点就是它价位有点贵，我买的价是2300，给大家参考一下，我觉得偏贵啦。等一下日本这个全部涨3天，它是属于魂商店限定嘛，但是没有语音包，我觉得这算是亏啊。一个魂线上面2300，然后没有语音包来说，算是整体它的设计算是蛮有诚意的，玩起来效果也很好，音效上面也很棒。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教育型影片，如果喜欢这边，请帮我点赞、分享，每周每天晚上9点，拜拜。